涉嫌坑杀劳保劳退基金的前安泰副总谢清良，昨天晚上是主动的到北检报到。那么经过漏夜的侦讯，金城裁定以200万元交保。但是有周刊爆料，他透过人头账户炒股坑杀劳保，得手4000万元，半年之内以2.5亿的现金买下了信义区的豪宅，过着豪奢的生活。那么检警要进一步的去追查案情。